一開大門都已經望到噶啦，成件玻璃咧好多粒好大嘅氣泡啊！上到越高嘅時候咧，條罅越闊嘅，呢啲咁闊嘅罅咧，水係一定入曬去嘅。验收单位位于将军澳 Monterey， 实用面积360多尺，系项目比较细嘅一房单位。客饭厅大约160尺，占成个单位40多%，比例合适。部分墙身唔平滑，亦都有污渍需要清理。对出的露台22尺，单凭肉眼来看已经见到玻璃围栏有崩花，而且有不少气泡，建议成幅更换。如果件玻璃是崩了，尤其是大崩那些，其实件玻璃相对是薄了的，那个强度是会低了的。那大风的时候它会爆啦，吹爆啦，那这些气泡呢，因为里面是空气来的，那么晒得多呢，空气膨胀也都有机会逼爆玻璃的。露台门外框有罅隙，日后有漏水的风险。看回这条罅呢，其实下底都不算话很窄的了，纸剂都摄得入啦。去到最高位的时候呢是很阔的，那我相信水是一定入到去的。如果它真的接了胶当然是没事啦，但是如果不是呢，就会有机会导致窗漏水咯，可能会在自己屋的窗那里漏，窗边漏出来咯。单位安装分体式冷气机，散热器并不是摆放在单位的外墙，而是在大厦的另一边。没有通道可以直达，意味日后要检查维修，只可以透过吊船处理。我相信就话，发展商在设计嗰方面就不想将所有单位的冷气的散热器都摆在同一个大厦外墙嗰面嘅，咁影响到大厦的外观。咁而我哋自己呢个单位嗰个嘅散热器咧，咁其实我哋揾到咧就喺大厦嘅背面嘅。咁喺大厦背面嘅时间咧，咁我哋亦都唔能够喺室内嘅地方可以随便去出入到去做维修，做个散热嘅维修。咁系需要借用到大厦嗰个嘅吊船去做维修嘅。咁喺呢方面咧就要考虑到。就話借用吊船嗰方面咧，第一就會牽涉到可能有個租用吊船嘅費用啦。另外嘅就話租用吊船嘅時間上嘅時間性就未必有咁靈活啦，因為借用吊船嘅時間，我哋考慮到啊有冇其同一時間有冇其他嘅業主去租用吊船去做其他嘅維修啦。Monterey 提供926个單位，面積最細近240尺，最大有大約2000尺。其中分层单位供应开放式至四房，一房单位的厨房或一体开放式。星盘加设面盖，增加备餐空间。主人房80多尺，一边的墙身是玻璃幕墙，另外两边分别连接浴室和客厅，变相室内可用的实墙不多，摆放家私难度大大增加。業主嗰方面，如果想考慮就話擺張雙人牀喺度，咁想三邊落床嘅話咧，咁其實擺喺中間，我哋兩邊嘅地方咧，剩翻落嚟咧，其實就唔係好足夠去擺一個大嘅衣櫃嘅。咁所以如果業主係需要去擺大量嘅衣物嘅喺度嘅時間咧，咁可能要將張牀咧就搬近咗窗嗰方面啦。咁然之後先至可以裝一個大嘅衣櫃喺度咯。變相咧就規限咗嗰個設計或者擺傢俬個靈活性噶啦。主人房向西望到小亮海景，设有一只山窗。见到近年啦，好多新盘都会用呢一啲顶挂窗嘅设计，主要原因其实系咩噶？主要原因其实而家大部分嘅新楼盘都采用一个嘅玻璃幕墙嘅设计啦，而嗰个玻璃幕墙嗰个嘅设计都选用比较大型啲嘅玻璃窗嘅。咁其实而家顶挂嘅窗咧，咁比起传统嘅侧边开嘅窗咧，其实佢所承受嘅重量咧都比较大，咁所以亦都比较适合用啲大型嘅窗户嘅。咁但系佢个实际嗰个嘅美观其实就比较会大于嗰个实用性咯。Monterey 位于唐骏街，由惠德丰发展，2017年开售到而家，剩低大约120个货尾。发展商早前为项目新增额外1%的折扣优惠，同埋引入议案计划给客。